大家好，我是易烊千玺。坚持练习书法可以锻炼我们的注意力集中，希望我们一起找到练字的乐趣和书法的力量。大家好，我们是 TFBOYS。易烊千玺字体将要在手机 QQ 个性专版商城上线了，去寻找我们的字体吧，和你们一起学习，一起进步。